我是万万没想到这个蒸雪梨作用这么厉害。家里有小洋人，咽空气就像吞刀片一样的话，今天这个方法你可以试试，亲测有效。今天这个做法是连皮一起吃，所以我们要用一点点食用盐，把去年吃剩的雪梨搓洗干净。洗净的雪梨切开头部，再用小工具把梨心挖掉，一个漂亮的梨盅就做好了。准备一个带皮的白萝卜，先把它切成条，然后再切成片，最后把它切成肉丁。梨中加入花椒，1勺老冰糖，加满我家的自来水，盖上梨盖。第二个梨放1勺银耳碎，一个去核红枣，7、8个枸杞，1小勺老冰糖，加满我家的自来水，盖上梨盖。第三个放1勺萝卜丁，1个红枣，1小勺老冰糖，加满我家的自来水，盖上梨盖。第四个梨放1勺干百合，1个红枣，1小勺老冰糖，加满我家的自来水，盖上梨盖，放入蒸笼。重点是加入1个鸡蛋，扣上盖子，中火蒸30分钟就做好了。打开盖，这个是我们蒸的花椒。如果这2天你就像吞刀片一样，这个做法你可以试一下，亲测有效。其他的做法平时也可以多蒸着吃，对于我们的身体有很多的好处。有需要的朋友记得点赞收藏。